看试试行不行，大小合我不合适。我反正我身高也不是特别高，应该没问题。长得也比较瘦，可以，蛮好的。 180有点太大，175正好。对，一般就穿这么大的。然后咱现在是赠送2台水平仪，一台12线的，一台2线的。然后等你练习强桩的时候，老师让你过来拿，你来办公室找我拿就行。等明天先练打挥，用不到。那我先带你去宿舍，咱先去小卖部买点被褥什么的。像平时再需要啥，自己再过来买也行。早晨7点多去吃早饭。好的，跟着 double date。哎，对他们也去。好，这个他们都没带走这个褥子，你可以铺在下面。反正学习嘛，就是1个月那块的就学完了。个把月是吧？对，就是个把月。这样铺上一个凉席的，晚上都凉快点。这个就放上面就行了。对。